亲爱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阅读人郑俊德。我今天来跟大家推荐一本书，书名叫做《杂讯》。好，为什么要读杂讯呢？因为现在的网络资讯实在太大量了，在这么杂乱的资讯当中，我们需要掌握正确的知识，而这正确知识要怎么样抽丝剥茧呢？就从杂讯当中挑出来。所以大家推荐今天这本好书。